这破车光修我感觉不是多少钱，买车1万，修1万。这一大早上干啥呀？一大早上就钻里边了。紧紧刹车，有灰啊，别眯眼睛啊！你再踩，到底踩进去，到底了。这破车光修我感觉不是多少钱，买车1万，修1万。哎，你给拧折了一会儿，是不是里边那个压坏了？我感觉应该是杆往后拉一拉就好使。刹车片子应该。这4轮这没。这都拉到底儿了，大哥，你还往哪拉？这都拉到底儿了。那不还有那么长的扣吗？没扣了，到这已经拉底儿了。嗯。你意思往这嘎舌头，然后再重新过去了？对吧？扬言了。按我专业的角度，应该不是这个问题。肯定是那个泵里边出压力的事儿。嗯。油门来，把油门推上去。底下推一下。那油门要坏。哎呀，这破车，你拿修理布修得了。修理布多贵呀！在旁边跟着我。机长车辆正常。刹车一点都不好使。漏油了，这油封坏了，还得换油封。时间长里边钢筒啥就锈了，锈了就用不了。两边刹车都得换呗。对呀。全修一下。这不是没碎吗？没碎也不行了，油一泡使不了这片子。啊，油一泡就泡囊了。有一头拖拉机。行啊，拖拉机修修就能上手了。是啊，亏得心疼。这些。行，我这有吗？这大白这不错，好吃。那还不如买新的呢，哎呦。嗯，确实，那新的话就一步到位了，开着省心的。新的也没多少，那个新的多少钱？新的5万，4万，4万。补贴完呢？啊，补贴完了，补贴完价。504嘛，小的2万多的。那咱就算你要是买新的，然后后期卖呢，4万能赔多少？你看1年2年的，那3万呗，亏1万，亏1万，那这二手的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这家伙修个东西，一会儿这儿一会儿那儿。刚开始刹车片有问题，后来又说油那叫什么油塞有问题，油封有问题，后来又说机油不行。反正他必须得多整出点毛病。这个手工费贵呀，手工费点300、360、350。咱最后开吧。这够用了。